昨天逃跑的小熊实在太能挖了，一直挖啊挖，为了跑路还把自己活埋了。我抓到它以后，给它关了禁闭，再跑我就揍你！今天糖宝很着急的来叫我，我有个不好的预感。又跑哪儿去了？找了一圈都没找到。就在我怀疑我家猫的时候，突然听到一个奇怪的声音。它好像还不愿意起来。对了，我想叫它杰瑞或者胖球，大家给小熊想个名字吧。